舒华害到一个字露肩膀，下秒立刻被雨琦穿上。在今年以两首新歌席卷排行榜的 idol 到底有多开心，看他们在庆功宴上的表现就知道啦。Hello, my name is 我儿子起来了。真的边看边害怕，下秒就会失控。而来到 Tomboy， 原本还清醒帮舒华拉衣的雨琦，好像也失手了。光看 idol 们表演就要醉了，也在这边敲碗，下次再来个这样的庆功吧。完全娱乐综合报道。